是的话，我就要我对什么有兴趣，我就要每天要去 check， 对，他有新的，我偷偷看，他有没有新的东西，他有没有新的发展，有没有这个，你的暗中的要去，其实也不是暗中，在网络上没有什么暗中的了，你就要去看。可订阅的时候呢，他那个有发生状况之后呢，他来找你，对，所以上，如果你们有认识新闻或传播的同学或者教授的同学，他还没有这种概念，他在网络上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当这个新闻够重要的时候，你不用去找他，他会来找你。就当这个新闻很重要的时候，像这个 hold 住姐啊，这个就是这个样子。他都看的时候，你没看过，你就很逊了。应该不会有人没看过的，有没有人没看过？有点怀疑了。要强调 fashion 的那个 hold 住姐，对。那有快慢啊，有的他有你的这个比较 sensitive 的，你可能第一天就看到了。那有些人可能你正好就去看那个康熙来了，你就看到。那有些人可能到网络上传到别人看了100万次以后，哎呀怎么样转就转到你的 Facebook， 转到你的上面你看到。好，但基本上它够重要够大的时候呢，这个东西就来找你。那虽然你不订阅他就不来找你，你要去找他，对，你要去找他。所以RSS 就是一个订阅，就是一个技术订阅技术的核心，它也是一个 XML 档案。好，那个 Facebook 也是用这个，所以大家我们有 Google Reader， 但是比较专业的也是用这个。好，那这个那像这个我们跟大家像我们课程的 Delicious 啊那些也可以订阅，但那是另外一种观念。Delicious 就是把我的最爱好把它记录下来，看看我的最爱是不是别人的最爱等等，就我订阅也是我订阅到一些杂七杂八的这个乱七八糟的东西。那如果是用这个 my favorite 我的最爱的话，或者是网络书签的话，社交书签的话，那我就知道我的最爱是不是也是别人的最爱。好，我爱到一个大家都不爱的错误的网站，对，专门提供这个错误信息的网站，那你就赶快不要爱它了。对，那如果你到 delicious 那种服务的话，你就可以做一个判断。所以那个地域也没有直接相关的，但是在资料结构，这个 structure 是资料结构，在资料结构的 layer 里面呢，这个 RSS 是很重要的。server 端技术讲不完的哈 ，server 端技术非常多的哈，这那 traditional 的这个 ASP、JSP、PSP 哈，甚至 Ruby on Rails 是 traditional 的哈，这个 Django 哈，像Django 的哈，像是这个上个周末就和你们几位学长一起去参加一个那个社团小聚哈 ，HTML5 跟 Node.js 哈 ，Node 哈，那也是后端的技术哈，那是后端的那个现在就其中叫。有三份讲义，这个请助教给大家。其中有一份是雅虎派的，一份是HTML5 啊，一份是那个 Node.js 啊，就在这边。基本上的概念就是 JavaScript 来开发后端的网站。JavaScript 本来只是一个前端的技术，但是 Node.js 呢 ，Node.js 啊，那当然大家只能念它 Node 就可以了。那个也是一个新的技术，那个是用 JavaScript 来开发后端的这个应用，也有好处有坏处，好，就这也不多谈。那这个，不过讲到那个聚会，岔开一下好不好？讲到那个聚会，有的时候我就觉得很可惜了哈。在我如果在学校学生时期哈，或是在学校的时候，你不把握，也不一定就是专业的，不去多接触这些多元，像辅大里面就很多哈，以后会很后悔的哈。那但有如果有这种习惯的人呢，像里面有一些学长，我有时候在外面参加各种，但是不同的场合里面，你会碰到你们一些不同的学长，他有时候在大学的时候就很多元在发展，接触到很多的这个，那我看在那些场合里面，又发现又看到他们又这个怎么讲，又进一步了哈，又这个。那永远 bashing 也不只是 bashing 而已了，就他们就一直的在越变越强，越变越强。那有些人在到外面去工作以后就开始衰败，就是这个不能说衰败了，就是用原来的那些东西越用越少，越来越恐慌。我原来的东西其实也够，就少了一个态度，就这个就觉得越来越怕。我学的东西还有外面怎么那么花花世界，我赶快把这个守好，这我东西不要给别人学去了。那其实昨天早就把你们淘汰了，那这个。这些都就是要在学校也是可以更多元的接触的哈。那这个我们有一堆的演讲，像刚刚提到的，好像光远距医疗资讯的那门课哈，这里就有五个外面来演讲，都非常好的，都可以多元的去接触一下。那在后端有好多的技术哈，那 Node.js 是一个 ，ASP.js、PHP 那些都已经算是比较旧一点的哈。那还有很多的 SAS 哈，还有跟Software Oriented Architecture 哈。
Web Oriented Architecture， 这个我们后面都会谈的哈。Web Services， 那 Open API， 这个我们后面有一大堆 API 啊，那 Google Map 啊，这些等等 API， Facebook API 啊， GoCloud API 等等这些在后端里面啊，我用怎么样提供一个服务，让别人来抓取我的内容 data 或者跟我沟通啊，所以这个是technology 类的，所以这两个图是我们谈到非常重要。那谈到这里的时候，其实为什么我在谈 mashup 之前，我们要先谈这个呢？因为这个东西你就知道，我们的以后在这个 web 世界里面，我们不能只管自己的，我们很多时候都要跟别人，我们没有办法这个，我们二点上礼拜也谈过，我们没有办法说是自己种稻，然后自己开始播种种稻等等，然后再来吃饭，对，我们一定要跟别人合作，交易，对 ，OK， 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来正式来开始谈 mashup 哈，那 mashup 的security 的部分，我想 security 就这样，我想就很快，我们重点 overview 跟这个 Yahoo 派的其他东西，我想因为时间，我可能会就给大家参考投影片而已哈，那什么叫 mashup？ 这一定要看的哈，就跟那个最近有篇文章，我不知道这几天也是在转载了哈，那个人说学长在转载哈，就什么是云端运算哈，他讲了那么久哈，几年了，我现在都不太敢谈云端运算，但是有篇文章有翟本桥哈，翟博士哈，那他提了一个什么不是云端运算哈。那你去看看，我说以前讲云端运算，现在都不是云端运算了哈。那云端运算还有一些云端，就是你要定义一个东西的时候，有时候比较困难啊。就你要定义，尤其当它变成 buzzword 的时候啊，其实现在去定义，我觉得是有点无聊，很难定义的哈。那但是就大家已经跟了那么久哈，就有一些这个比较重要的观念了。那篇文章写的不错哈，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啊。什么不是云端运算啊？那当然那个有一些主观的那种看法啊。但我觉得那篇文章写得非常好。那同样的 ，mashup 是什么？中文叫做什么 ？mashup 混搭，对不对？混搭。如果你是一样，你是 fashion 的人，时装的人，我穿衣服混搭的，那就有。那如果你饮食通常不叫混搭，饮食上叫 fusion， 就是这个我这个南欧的饮食跟这个像我常去澳门的饮食就是混搭的哈，像那个他叫吃葡式菜葡萄牙的菜，葡萄牙菜其实在葡萄牙都很难吃的，这个到澳门以后就变很好吃了，因为它跟广东菜混在一起，加上南洋的混在一起的时候，那些菜就变得非常好吃了哈。那个就 fusion 起来，那室内设计也有哈，室内设计有我把这什么样的风哈，这个就海洋的风啊，这个海滩的，加上一些什么样的风，然后合在一起。合得好就是非常好，合不好就是什么很熟，对不对？很熟啊，这个你合，所以这个要怎么合？那有时候眼光不一定了，在这个时间点，我觉得这很好。那在所有的艺人看到他们十年以前的那个照片，都会不敢看啊，什么？那跟这个也跟时代有一些关系了。但基本上，我回头来啊，混搭用了很多了，对。那我们比较刚讲的是一堆啊，但比较常看的是 music 跟 video 的混搭，这个你们去 YouTube 上面搜寻一下，看到一大堆很有趣的那种混搭，这个非常好玩的哈，就是最近在网络上面最被滥用的就是希特勒的那一套，那个就是最被滥用到极点的混搭，已经没有，我觉得完全没有创意了，大家还在搞他哈，这个他地下有灵，一定会很不知道很高兴还是。到现在还那么多人记得我哈，很快乐哈，这个已经被恶搞到了。可是你去网络上看，有一堆哈，一堆很有趣的哈，做得很好的 video 的 audio 都有啊。那我们当然是那是有趣啊。那跟回到我们 web 的这个世界里面，什么是混搭呢 ？web 就是 website 或者是 web 的 application combine content from more than one source， 所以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 content。就是我们过去做写 web， 我们就写网页，我们自己写的网页。像我们说要做一个辅大附近的这个，我们是说外基础课程里面要做一个辅大附近的这个饮食美食，好或等等，或者捷运美食啊。这边有同学以前修过课，他常常都做这一类啊，做一二十年还在做哈。第一次开的时候他就有同学在做，那也很好，就做嘛，反正做个练习哈，或者做游戏哈，游戏也是每年必有同学一定有同学在做的。做的时候，那资料怎么来？资料大部分都是这个
手动输入，对，我去收集，我去照相，到这个餐厅里面照相，到这个餐厅里面照相，那手动输入或者这个那自己产生资料嘛，原生资料，那原生资料的产生其实很花时间的，很累的，那所以其实在网络上面不需要这样子来做，我们可以，当然这里面有就技术而言是可以这样做，那但是如果是就整个我们更高层次来看，这里有很大的智慧财产权的问题在里面，那个要解决，那我们这现在先不谈那个问题了，假设那些都已经解决过了，都已经谈判好了，我都可以用那些资料，假设这是公堂之下根据大清利率假设是 OK 的，所以说假设一下是没有犯什么大清利率的，所以我就假设都 OK 了，那这个都 OK 的话，有多少人看过那部电影，应该都看过吧，应该那个周星驰的那个叫威龙闯天关，应该都看过，重播不知道多少次，那所以假设是我们不得不假设，只要假设一下，那假设你的 content 都已经 OK 了，法律上面 OK 了，那你就为什么还要自己再输入呢？不用这样做了，不用自己再输入了，你就把这些内容把它给拿来以后呢，我 combine 在一个 website， 或者我这个 web application， 我需要多方的内容，然后把它给合在一起，那这个就是混搭。那混搭在哪里呢？等一下我看混搭在哪里，什么时间混搭啊？那这些其实都是那，但就定义而言，这就是混搭哈。那大家有很多可以参考的这个网站，然后可以去参考啊。那混搭网站非常的多了哈。那一般来讲，最早期哈，最常混搭的就是Google Map， Google Map 最常被混搭的，因为 Map 是地图嘛，我很多东西要用地图的东西，地图在早期是很难做的，这也跟大家提过很多次，但是后来 Google 把所有全世界地图都买下来以后呢，内容都在那里，它不只提供地图，它连做地图的那些 API 它都已经提供给你，就可以来直接用了，所以它不只是提供地图，你怎么样来用地图，那长相大家都一致啊，你不要用它的地图，你要做更古老的地图，做什么？就像我们说这个台南的那个古地图，就有人在做嘛。台南这个最早期海岸线怎么变哈？那 Google 它没有这种地图啊，那你就可以拿 Google 的那个城市啊，然后弄自己的地图在下面哈。那你也可以用 Google 的地图哈，那用 Google 的城市，所以这些都是各种不同形式的混搭。有时候我要自己写城市，有时候我用别人的 API， 那有时候我用我自己的内容，有时候我用别人的内容啊，等等。所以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可能性有多少了，就不见得就是我们讲的时候，我写程式用别人的内容，有时候我还用别人的程式，然后用，很像这有点像是买空卖空的，是说你，事实上也是这样子啊。跟他讲一个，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最近那个什么杂志，《远见》还是什么，就访问一位最近经济大学院长，交大资工系一个袁贤明教授，那这个没有学长是他当指导老师，后来那我也参加过他的学生的口试，有认识的一位叫他很特别，他的学生创业成功的特别多的，那放屁的那些老板等等好多，然后他学生博士班读很多年的非常多，都跑去创业了，那硕士班也是的，那访问当中我觉得他讲一个讲得很好的，就说创业其实很困难一件事情，那不要说在台湾，在美国也到处都一样，那一个公司能够待到我忘记几年，两年三年，创业是二十分之一，三年二十分之一的百分之五，这我们都讲过了，那可是为什么还有那么多人要创业，尤其是资讯的人，为什么还有那么多人想创业，你们学长很多创业屡败屡战屡战屡败，然后还继续战，那为什么呢？很大部分人都不想，我想你坐在这里的同学，或者我一般人讲能够想要创业的人不会很多，但是就只有几位，但为什么有人总是会想一直想要创业呢？因为我们用软体来创业跟过去硬体创业不一样，硬体创业它投资很大，软体创业我只要卖干就好了，我只要投资我的脑力，对，我花时间我卖干，就我熬夜好，这时间对我花下去就可以了，而且花下去成功了我大赚，对，不成功呢也不用成人，对，我功力也增高了，对，我还锻炼让我变厉害了，对，那比你去上班呢、啊、去当一个 programmer 那边，那个相对的你的进步是更不一样的，所以软体创业有它相对的它的风险没有像硬体创业那么大，你投资就是投资我的感兴趣就好了，然后等于大家一起来看有没有人跟一起愿意来卖看，但是
但如果成功的话呢，那收入